为了给新人下马威，男人竟然将小弟推进火坑，让其被火烧的皮开肉绽，直至死亡。这位狠人便是组织收割者的首领。几天前，亚历山大联盟为了解决末日下的粮食危机，决定铤而走险，向附近的一处生存据点子午镇发起进攻。然而这块物资充足、土地肥沃的据点早已被组织收割者所占领，亚历山大众人才刚到镇子的外围便被埋伏了个正着。战士们死的死，伤的伤，纷纷逃离了现场。鲁叔达里尔此时一人一狗正往丛林深处走，忽然一名收割者小弟出现在他身边，他抓起弓弩一扔，上前架住对方的刀刃，接着抽出匕首拔掉敌人的氧气，待此人呼吸不畅，达里尔猛地发力将他顶到树上。小弟见状立马死亡翻滚，让两人同时摔倒。不过没等他起身站，狗子就咬了过来，他急忙将狗摔去深坑，与队友汇合起来。达里尔眼瞅着敌人增多，起身扔了一记飞刀，转身逃离。清晨，他割开一具丧尸的身体，将肉酱子套用涂抹在自己身上。逃了一夜的达利尔觉得自己该做些伪装，以躲避敌人的追杀。不过抹肉酱子真的有啥子作用吗？人家遇到丧尸也是一样会杀呀。你看收割者小弟这不就闻着味儿跟来了。此时达利尔还在逃亡，忽然几声狗叫引起了他的注意。等他赶到声源处，狗子竟已被小弟控制了下来。他抽出刀子嚎了一嗓子，没想到对方却没理他，反而摘下了面具。天啦噜，这怎么情况？一直疯狂追杀自己的漂亮妹妹竟是前女友。然而这气质妹没等达利尔叙旧，便举起枪管子，还让附近的队友将他围了起来。果然啊，前男友最好的下场便是去世。不久后，他被带回了收割者的大本营子午镇，并关押在监狱。接着气质妹提了桶水，准备给达利尔洗漱洗漱。他擦了擦前男友的小波巴，随即走到身后捂住了他的嘴。让你扎我，让你抛弃我，你个臭猪还不摘我手里。等达利尔再次睁眼，一桶水就浇到他脸上，气质妹就干看着他被同伴施以水刑。在古代的刑法中，水刑是一种既残忍又让人无法忍受的酷刑，它会使犯人产生快要窒息和淹死的感觉，从而击破犯人的意志，口吐最真实的供词。此时小弟正审问达利尔关于亚历山大联盟的信息，然而他就算遭受着莫大的痛苦，也始终没有出卖队友，真不愧是个邦邦硬的汉子，拿他没办法，小弟只好将他关押了起来。夜晚，气质妹悄悄走进牢房，她终究还是恋爱脑了。面对曾经深爱的男人，她始终无法忘怀。此时两人隔着铁丝网相对无言，几秒后气质妹忽然哭出声，瘫坐在水泥地上。她对眼前的男人诉说着她遭受过的痛苦，见心爱的女人落泪，达里尔也心有不忍安慰了她。两人在此刻似乎又和好起来。不久后，气质妹来到收割者首领的房间，她提议让达里尔一起加入组织。两人聊了很久，最终首领同意了这项方案。第二天，气质妹进入牢房，亲自给男友解开绳索，正准备出去时，她忽然发现门锁住了。此时地上涌出一滩水，没等反应过来，一团火席卷了整个牢房。达里尔迅速起身砸向木窗，气质妹也拿起锥砸了过去，然而她窗没砸开，反而还被浓烟给呛住了。这时机智的达里尔果断拆开一旁的架子，抽出了一条铁棍子，径直撬开了封死的木窗。接着他几拳干碎窗上的玻璃，一把手牵住气质妹，一起翻身逃了出去。随着他俩起身，收割者众人竟直直地盯着他们。首领开口，恭喜达里尔通了考验，正式加入组织。不久后，他们坐在火堆前一起干饭。首领出来后还拉住了一男人，让他给达里尔分了些食物。随后首领说，此人是个英雄，曾把一个死去的队友背了10公里背回大本营。正当这傻蛋暗自窃喜时，首领话语一转，说他面对敌人的进攻竟然没有正面中弹，反而是背部受了一枪，说明他当时一定临阵脱逃了。说罢，首领将他摔进火堆，用脚将他固定了。可怜这傻蛋就这样被烧成了死尸。见状，达里尔心里也清晰，首领这是给他一个下马威，只要是背叛队友，下场就是魂飞魄散。